大家好，我是范月，喜欢我的视频可以点击关注。俄乌冲突引发的高油价环境下，疫情持续，国际航空市场未复苏，三大航空公司还在亏损的情况下做出的逆思维买卖行动，确实很让人费解。那这次买卖就不能按照正常的商业逻辑看待，从国际贸易平衡这块来讲，就容易理解国家做出的选择是对的。那欧元持续走弱和我们国家有什么影响嘞？去年中欧贸易达8746亿美元，但是中国顺差达到了惊人的2903亿美元。到了今年，贸易顺差还在进一步扩大。前5月我国与欧盟的贸易额达到 2.2 万亿元人民币，对欧盟的出口达到 1.45 万亿，从欧盟进口不足8000亿，贸易顺差高达6908亿元，同比扩大超 70%。 我国对欧盟出口的商品一般是家电、计算机配件、服装纺织品、手机、玩具、自行车等等中低端日常生活用品，这些生活用品直接和欧洲民众的生活收入挂钩。现在欧元又贬值，欧洲民众想买中国制造的商品，随着汇率的变化会变得贵些，会抑制消费或者买更便宜的印度、越南商品。卢布结算令加重了欧元的持续走弱，从2020年最高点1块人民币可兑换 8.2 欧元，到现在的1块人民币可兑换 6.9 欧元，这个数值只出现在2015年以前。俄乌冲突持续，欧元还有可能进一步贬值，这些数据说明欧元出问题了，不及时援救会影响中国的商品出口。国家三大航空公司联手团购292架次空客 A320neo 客机订单，金额为 372.57 亿美元的大订单，可以助阵为欧洲的制造业强势回暖，表达出一股市场的大利好，对稳住欧元或者拉升欧元还是有一定作用的。空客官方很兴奋，他们发文称感谢双方谈判团队在疫情期间长期而广泛的努力，称这笔订单展现了中国航空市场的积极复苏势头和繁荣前景，以及客户对空客的强烈信心和坚定认可。欧媒称这笔创纪录订单是对空客打了一剂强心针。在疫情刚刚爆发的2020年，空客全年交付量曾减少了1/3，现在空客终于获得了中国的订单。在目前复杂的情况下，欧元要升值有几个主要途径，第一就是恢复和俄罗斯的能源交易，用欧元结算；第二就是扩大欧洲的高价值商品，如飞机、汽车、高端机床、机电、医药产品；第三就是恢复跨国旅游，让大量的中国人去欧洲旅游消费。维持欧元保值的办法目前能做的就是多采购欧洲的高附加值飞机、汽车商品。空客是欧洲王牌级别的多国联合公司，代表了欧洲最先进的制造业，对欧元的强弱起了很大的指引性作用。要是中国不在这个时候出手救欧元，欧元会贬值的更厉害。欧元持续贬值对我国的商品出口是不利的，而且欧盟还是我国的第2大贸易伙伴，太重要了，欧洲消费力下降，也会影响到我国的经济是否可持续高增长。欧洲目前各个国家都搞得焦头烂额，都在为目前粮食、油气高涨发愁，推出的一系列家庭补贴、减税计划、能源补贴，这些行动都会增加欧洲国家财政压力，但又不得不去做的事情。中国下的这个大订单，也是在最困难的时候拉了欧洲一把。中国也把欧洲当作继续深交的好朋友，是互惠互利的关系。没有买波音的一架飞机，没办法，波音737 MAX 本身还有一堆安全问题没有解决，现在不买你的也是有理由的。波音现成了会抱怨失望的怨妇外，也会继续敦促中美两国政府进行富有成效的对话，以帮助订单和交付能够迅速恢复，以波音这个军工复合体去游说美国政府达成更多对中国有利的谈判结果，如对停止中国企业的制裁、关税恢复也是中国想要的。还有美国自己有硬通货石油天然气出口，哪怕大量超发货币，美元也可以持续走强。美元强，欧元弱，综合利弊之下，来个围魏救赵，目前救欧元更重要。买了这么多欧洲的飞机，那为啥不直接上马我们自己的 C919 呢？首先我们要看中国 C919 试飞成功到现在还没多久，从试飞成功到量产还需要一个过程，需要验证成功、投产、扩大产线、量产等至少几年的时间，不是水到一种就可以来个1年2季或3季的。即使采用，也是先小规模试用，证明安全性、油耗、航电、飞控、导航雷达这些都没问题了，才会大规模应用。就像中国的高铁一样，急不得。和欧洲这个朋友深交了，以后在中国的适航证认证上也会有更好的谈判空间。总之，现在国内三大航空公司在特殊商业环境下团购空客 A320neo 是综合考量最优的结果。